吉林省珲春市地处中俄朝三国交界处。近年来，珲春不断加大对外开放力度，依托口岸优势和区位优势，不仅做活了海洋经济，还做大了跨境电商等新兴产业，跨境旅游持续升温。我们加大了口岸基础设施建设，谋划新建中俄珲春公路国际口岸联检楼及附属设施项目，口岸进出口货物量以平均每年18%的速度递增。我们邀请各地的网红主播，还有电商平台，来到园区进行直播带货。同时呢，我们线下这一方面也设计了很多的促销活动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朋友，我们现在在奶头山村驾驶 UTV， 大家可以来